欢迎来到我们的频道，希望您在这里度过一段轻松愉快的时光。今天我们想为您带来以下新闻：王一博的自由值多少钱？一位顶流长期不进组，把时间花在一档危险且注定收益有限的纪录片上，这背后究竟藏着多少利益博弈？这正是过去很长一段时间里，很多王一博粉丝最关心的问题之一。作为正当年的一线艺人，自2024年的维和防暴队以来，除了几档晚会外，王一博几乎消失在了路人视野里。他工作的重心更多都放在了探索心境这档户外探险纪录片上。尽管小鱼身边很多爱好攀岩的朋友、非王一博粉丝都对这档纪录片赞不绝口，但从豆瓣数据看，关心这档小众运动的路人并不多。第二季迄今只有1500多人标记了想看，而作为对比，由王一博主演的《追风者》有超过20万人标记了看过或想看。王一博的反常举动被很多人解读为世界机向经纪公司乐华娱乐施压，以在续约或解约问题上争取到更多主动权。尤其是2025年王一博不续约乐华的传言爆发以来，这种说法更显得有理有据。可谁也没有想到，3月27日，在拉扯了大半年之后，王一博不仅出乎粉丝意料的和乐华达成了续约，同时还将获授乐华价值2500万港元的股份，正式成为乐华的股东。是的，尽管乐华一直被戏称为王一博概念股，但公司的头号招牌却一直没有持股，这也令很多粉丝感到不满。但正是透过这次意外的续约，小鱼才真正看清楚王一博在这场博弈里渴望的报酬究竟是什么。答案俩字：自由。娱乐圈最难得的自由，最不被重视的打工皇帝。对于这次突如其来的续约，王一博的粉丝们显然是不满意的。消息公开后，乐华娱乐倒闭了的绿色大字报被刷满了各大娱乐号的评论区，还有小部分极端粉丝为此在微博上宣布脱粉。纵使内娱艺人粉丝厌恶自家经纪公司早已是常规操作，但王一博粉丝们的恨，在内娱生态里依然称得上是最有理有据的。这个据就是乐华娱乐自家财报。根据乐华招股书和财报，2019年，王一博贡献了公司20%收入，此后几年，这个占比不断提升，到了2024年，乐华总营收7.65亿元，其中王一博贡献了4.59亿元。占比超过了60%，因此用王一博概念股来形容乐华，简直是低估了王一博的贡献。王一博就是这家公司的主营业务。然而，如此重要的王一博却只是个高级打工皇帝。在这次股份授予前，他并未持有乐华股份。更让粉丝们无法忍受的是，就算是家保险公司的老板，也知道要把萧关捧在手心里呵护，可乐华却对王一博长期不对接、不维护、不宣发式放养，次次背刺王一博和王一博粉丝。王一博大粉微博原话。乐华显然也清楚上市公司过度绑定单一艺人的风险，故从2025年起开始有意淡化公司和王一博之间的关联，包括但不限于官微更少提及王一博。2025年半年报和年报里不提或几乎不提王一博，更没有披露王一博的收入贡献率。这种操作简直可以收录进成语词典，用来解释什么叫掩耳盗铃。结果就是，这番操作非但没打消资本市场对乐华过度依赖王一博的顾虑，反而加剧了粉丝的不满。乐华2025年中报未提及王一博等词条登上微博热搜。自去年末起，王一博将不续约的传言便开始甚嚣尘上。那为什么短短几个月时间，这场闹剧会迎来如此大的反转呢？在小鱼看来，这压根算不上反转，留在乐华对王一博来说就是目前收益最大化的选择。
打工人都明白一个道理，抛开一切人情世故，你愿意在一家公司长久待下去，最直白的理由就是钱给到位了。小鱼说的当然不是那价值2500万港币的股票，还得分4年解禁。对于1年能为公司赚好几亿的王一博来说，这些股票的含金量约等于过年收假第一天老板给发的开工红包。事实上，即便王一博不是月华股东，他依然能从月华拿走大量分成。月华财报显示，公司最大的成本开支是1人分成，占总成本的70%。2025年，这项成本接近4.7亿元，是2019年的2倍，2.4亿元。而这1年公司的总营收是9亿，净利润仅只有8000万，不到10%。尽管财报并没有提及这笔支出是怎么分配的，以及公司和艺人的具体分成方式，但考虑到王一博对公司的收入贡献率逐年提升至60%，不难推测艺人分成这项开支里，大头都是付给王一博的。假设所有艺人的分成比例都一样，那么贡献了60%收入的王一博至少拿到了2亿以上。更何况，以他这个咖位，分成比例大概率高于同事们，故小鱼推测，王一博每年实际到手的分成或许远不止这个数。和这些收益一比较，月华1年8000万利润真不多，王一博有没有股份对他个人影响真不大，就算以后持了股，往后每年归属于他的股东分红也不过几十上百万，更别提这钱本就是他自己赚的，羊毛出在羊身上。可即便账算到这里，肯定还是很难让粉丝们满意。如果王一博单飞，赚的岂不是更多？王一博为啥不单飞？王一博不单飞的原因，说白了就是不划算。乍一看，王一博1年为公司赚了大概4个多亿，自己仅到手一部分。如果他离开月华自己做工作室，这些收益不都是他自己的了吗？但从财报看，月华每年在演唱会制作开支、艺人宣传开支和音乐内容的制作上也支出了上亿。尽管这些钱不是全花在了王一博身上，但王一博确实是受益者。一旦王一博自立门户，意味着这些开支将全部由他个人来承担，再加上相关的税务、行政开支等等，1年下来也不是个小数。单飞还可能造成收入的减少。虽然月华被粉丝贴上了3部的标签，可作为一家在圈子里混了这么多年的上市公司，月华在对接商务资源上的能力以及人脉资源，还是要优于艺人个人的。若选择单飞，就意味着会失去一部分月华带来的资源，收入降，成本升，最后到手的钱不一定会更多。钱没有更多的同时，风险、付出却在成倍增加。月华其实有一个被忽视的优势，它是上市公司，财务数据公开透明，这就保障了艺人在税务问题上是相对安全的。而艺人自立门户则充满很多变数，比如2018年一些政策调整之后，很多影视工作室、小公司都补缴了大笔税费，这类问题处理不好，势必会给艺人造成负面影响。至于公司的经营管理压力，同样需要考虑。娱乐圈里自立门户的大咖不少，但真正运营好的都很难被轻易复制。五月天参与创立的相信音乐算是成功案例之一，但即便如此，公司收入的重担依旧压在这5个老男人身上，以至于他们成了国内演唱会密度最高的艺人之一，忙到全年无休。五月天好好想见到你演唱会。如果王一博选择单飞，这些问题同样是他需要面对的。考虑到他在探索心境2中曾说，过去几年工作量越来越大，让我没有办法认真去享受这个演戏的过程。他显然更希望在工作和个人生活之间找到一个平衡点。真要自己当老板，怕是没有那么多时间享受攀岩了。可就算不自己当老板，那为什么非得是月华呢？不能换一家公司吗？
抛开王一博自打踏入娱乐圈以来就和乐华绑定，有情分加成之外，还有几个现实问题很明确。首先，去哪是个问题？现在内娱还有不被粉丝骂的经纪公司存在吗？其次，作为空降顶流，势必会引发利益分配的纠葛。去有多位大咖的公司，那等着王一博粉丝们的就是打不完的口水战；去新人比较多的公司，又涉及到会不会被新人吸血的顾虑。更重要的是，这些公司会默许他2年不进组，冒着人身风险去美国野攀吗？至于乐华，纵使在粉丝眼里有千般不好，但至少在王一博想要做自己这件事上，还是给了他足够多自由的，或者说不得不给他自由。2年间，他几乎没有接影视项目，把大量时间投入到一档小众纪录片和高风险户外运动上。这些选择在商业逻辑上都不是最优解，但乐华没有阻拦，这本身就是给自由最直接的证据。在探索心境2发布会上，杜华曾这么评价王一博：以前特别希望他特别厉害，让我有面子有光，希望他在事业上熠熠生辉。但从去年开始，我跟自己和解了，现在对他最大的期愿是注意安全，身体第一，不要太去冒险了。姿态已经放很低了，你还在就好，至于干啥，随你吧。至此，王一博续约的真相其实已经很清晰了。如果他想赚更多，如果他志在当卷王，那确实有比续约乐华更好的选择。但在他的账单上，需要被核算的远远不止每年多了多少钱，更重要的是一项难以被数字衡量的收益。作为顶流艺人，时常可望而不可得的做自己的自由。之前小鱼就在王俊凯那篇写过，顶流们其实都向往自由。理清了这点，小鱼意识到，这次乐华给王一博的2500万港元的股份，与其说是给王一博的奖励，倒不如说是乐华求着王一博收下的，因为只有这样，乐华才能和资本市场继续讲故事，让资本相信王一博这棵摇钱树一时半会儿不会走。但如此一来，也暴露出了乐华过去1年多去王一博化的失败，从官微减少提及，到财报中有意淡化他的贡献。乐华试图向市场证明公司不只依赖一个人，结果却是不得不回到原点，用股份把王一博重新锁定在公司的叙事里。到头来，公司的股价和业绩的起伏还是得系于王一博一人。而这也就意味着，要是有一天王一博不想再躺平了，有了更大追求，那公司很难拿出别的溢价筹码，区2500万的股票可锁不住这位顶流。于是，在3月27日续约当天股价上涨后，紧接着的2个交易日，乐华股价又出现了大跌。资本市场再清楚不过了，这场博弈的主导权早就不在乐华手里。感谢观看视频。如果您觉得这条新闻对您有帮助，请记得点赞、评论并订阅频道。祝您生活充满正能量。再见，我们下个视频见。